市府研考会伫咧进行新冠疫情3级警戒的时，伫咧咱市容易造成人群聚集的地点，来设置户外群聚的警示系统，甚至结合交通甲警发单位，伫咧火车站前的公车站，或者是夜市来设立警示系统。不过，随着疫情渐渐舒缓，议员蔡小伟嘛建议，该警示系统是不是嘛要对咧调降？希望推广观光，希望带动商圈，希望让我们市场可以经济活络起来以后，这个人潮，你未来这个预警的系统，它到底能不能达成它的效果，或者是这一套系统到底还有没有作用？这个我们的商圈都还是可以在防疫的状况之下，但是它又可以带动它的经济啊，所以不要因此而这个系统当然也不要有所失效了，还是要发挥它应该有的一个效应出来，不会失效，而且人数是可以调整的。就是说，我们可以辨识说这个是人的形影，然后知道说到底这个这里面群聚有多少人。那除了这一个之外呢，我们在做那个 AI 登革热的防疫系统里面当时候有数那个结节，登革热那另外啦，数那个结节跟鼠卵的，我们也把它应用在可以去除。面对疫情的调降，甲未来五倍券的消费，带动观光人潮，市府研考会主委戴伟俊嘛表示，因为该警示系统是透过蓝牙甲 AI 的人群辨识，人群的数量是会用个调整的。除了进行设置的15个据点，未来嘛会伫观光景点随时来掌握人数的管控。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。